你就会慢慢的进步。好，擦给他喝口水，或是你可以停留在 Child Pose 婴儿式，延伸休息一下。有一小段时间，大家喘口气，然后恢复，就准备进入到下一首的 Hips 髋关节的伸展。如果你觉得 OK 了，就可以慢慢让屁股前推，然后稍微动一动，擦汗喝水都可以，或是你可以继续往后推。
稳定好，再往上站起来。随时注意你的前脚脚掌有力的踩踏地板，膝盖用起，第二个脚趾头，双手下，左脚向后退。脚往
向前推回来，然后慢慢向右或向左下。我们来到 foot 前外跟对折，先让骨盆两个坐骨坐在左向下，然后让腿伸直延伸。喘几口气，呼吸气，延伸你的胸口。然后准备好抱住你的右脚膝盖，好，慢慢圆背往下卷，下巴收往后躺在地上哦。吐气，让你的大腿靠上胸口分割。Thank you.
修复 restore。如果觉得冷，可以拿起外套或是毛巾盖着你的身体，那就可以慢慢屈膝往后往下躺在地上，找到一个舒适的姿势，慢慢让你的身体重量去的方向。全身所有的负担都慢慢的往下往这一边，戴着眼镜的话可以拿下它，如果觉得房室很近也可以先松开。
生。